图洪子璇、文吴娟瑜，环视周遭的男人，不要看他们口若悬河的批评时政，或是在家中掌握话语权，惹得妻儿噤若寒蝉。其实他们有苦难言，有口难开，连自己可能都不明白，为何人生就是过得心浮气躁。男人说不出的苦如下：一、觉得老婆很难沟通；二、儿女沉迷网路，不认真上学或上班；三、家中长辈成了经济上和照顾上的负担；四、身体因长期疲累有了病痛，担心检查后需要花钱和花时间治疗；五、工作不稳定，担心被裁员；六、生涯发展丧失雄心大志；七、性生活乏善可陈；八、老友各忙各的，大家相约时自己却提不起劲。男人可以找谁诉苦？老婆、老父、老母、兄弟姊妹、儿子女儿、老友、同事、客户。如果向老婆倾诉，万一语带责备、兴师问罪，夫妻可能又大吵一架；如果向老父老母倾诉，可能以为又来借钱；如果和兄弟姊妹倾诉，擦枪走火，可能再次被训斥。我不是早就告诉你，时代的男人已经心态改变，观念调整，开始愿意和陌生人谈心事，例如打电话到生命线1995张老师专线1980为服部男性关怀专线0800-013-999舒缓情绪，也会用文字到各个网络请教。个人的 FB 私讯常有男性网友留话，要我主持公道。